小梁哥，这个拉拉呀，在他跟他聊天的过程里面，发现她是一个鬼点子超多的小女生。她这头脑动得很快。对，所以呢，拉拉，你这个鬼点子从专科开始，然后一直延续到你现在已经做了生意，自己有了自己的整个事业版图了。那在直播的过程里面，有没有做很多事情是觉得天哪，大家会觉得你疯了吗？干嘛做场直播要这样子？哦，我之前有请过那个大猩猩直接来现场，因为我觉得很吸睛。不是活的，是哦，对，不是，对，那个活的会报警啊，然后还有打鼓的啊，对，还有打鼓，对，还有打鼓的，它是一整套，然后还有扮财神爷，然后自己还会吹口风琴，然后自己还会唱雨夜花。其实你在那个淡水老街也有这样的艺人乐队，不一样哎。但你的产品是什么？你当下那个直播产品？哦，保健食品。直播就是要这样子，对，哗众取宠。没办法，就是你看到你就觉得好笑，竞争对手太多了，就先停下来。不一样，对，哇，你真的很会，就是鬼点子一堆。但我也很乐在其中，我很喜欢。哇，那还有什么？除了星星，还有我们还要扮财神爷，过年的时候，财神爷，然后就是自己扮嘛，然后送红包这样，对，就是应景啊。对啊，很应景的，怎么样？我们也来感受一下好不好？做了这么就是这么多直播主，大家都很即兴。可是星星装他不会再租给他嘞，他把它搞坏。我们可以租别的啊，例如说青蛙呀，对，有他们还有这个，对，是啊，好不好？我们来享受一下，享受就享受啊，就我们享受嘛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挑战一下。小梁哥，我们知道拉拉都喜欢做一些比较特别的直播嘛，来吸睛嘛，我们会不会太吸睛了一点？太吸睛！你看看我们在哪里？不是吸睛好不好？这已经到了惊恐的一个状态。我们在哪里？为什么？搞什么？好像《鲁滨逊漂流记》一样飘在海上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漂流荒岛30天你。台湾头到台湾尾，哪一个直播主会在这里直播？拉拉，这是搞什么东西？你到底从虾米？我们要玩哪来的灵感啊？玩什么大的？而且我谁准你把脚架带上来就算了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一下，拉拉，我们到底在干嘛啦？你看大家都很热血，猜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都这样，他们还不热情？他们很热情哦，来有嗨！现在天气很好，可以哦。来，我们说台湾口的，看这里，看一下。有妖怪吗？妖怪是鬼怪。而且你们想想看，小编，注意喽，看看我们小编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他在这里。他给我们小编掌声鼓励啊！这个真的是最大突破啊！因为呢，今天带小可和小梁哥我们来到船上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呢，我们船上很冷，要穿一个外套。然后先跟大家讲，你们直接帮我全部打做公益+1。我们等一下直播的全部所得，我们都会捐出去。我们今天全部都做公益，对，很卖命，全部的所得。对，大家知道我们要放什么福利吗？知道，快哦！今天我们这是不等人的，我们就只有黄金10分钟的时间哦，可以哦，知道对不对？太强了哈，好。他们已经知道是什么了。对，因为他们很锁定，他们超期待我们开播的。大毛外套。他说现在是要卖独木舟嘛，连起标，你觉得如何？不好意思，你可以请小帮手不要一直撞我们吗？小帮手，你不要一直撞我们好不好？小帮手也是被其他船撞的。对啊。小帮手很忙啊，而且你现在电脑可以吗？好，做公益+1。现在全部帮我刷一整排做公益+1，然后左下角分享。现在大家知道天气很冷，我们有个外套，绿色那一件，我要走过去拿吗？不用，不要，好，绿色嘛，绿色，我们真的很荒谬我们会被抓走啊！我们这样算是什么样的交易啊？来，海上交易，女装交易。炸毛吗？对，炸毛。那我要坐穿，站起来穿。对啊，尽可能坐着穿，不要对多。不要乱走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好看好看对不对？可以拆掉但是你看我里面救生衣穿那么厚，我今天还穿得下去感觉好贵气啊！有看过有人穿救生衣直播的吗？天哪，你是你不是罹难，我们比较像是就是遭受什么样的事情，被抛在船上。对，来，想不想要？想要打想要，这个一样哦，随便你们打。今天全部你随便加的，而且就只有3分钟的时间。它有我们颜色还要挑吗？庆，我们今天随机不挑颜色好不好？我们只挑尺寸。做公益哦，就只有今天哦。
我社群跟你们预告的哦，自己跟上哦。来，那个不挑颜色，只挑尺寸，关键字帮我打保暖。这个的话毛领可以拆，应该大家都已经都知道这个有多保暖了，连现在去滑雪都可以穿的。一件多少钱？外面一件到1980，我们今天呢特别下杀，一件599块，自己先打。然后我们通常这个时候就，它很修哦，它超保暖，我在韩国都穿它。5金是贵气的，赶快自己先打，关键字帮我打保暖对阿庆，来帮我打保暖呢 ，M+5，然后呢 L+3，随便你加，你加2这样可以不同色，可以哈，自己赶快先打，不等了，不挑色，因为我们就只有3分钟的时间，不然等下我们越飘越远，到15的时候就断讯了。真的，他说我们好好笑，我们不好笑，我们等下越飘越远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这外面是在荒郊野外，应该镜头要否这样才比较看得清楚。这个有没有很离谱？你们说说看，这个场景什么意思？来，赶快自己多打，对，要截图啊！要截图，这么太快了吧？太快了！今天就要结单哦，因为毕竟你看，还有吗？哇塞，赶快打，最后1分钟，这个速度，你们备注颜色，我们今天要满足大家，好吧？这角度非常 OK，因为我觉得这辈子最美好的回忆之一了。因为不会再来海上直播第2次了，好不好？是不会造成你以后的就专场直播在海上？大家都学在海上比较感觉，你们最好不要这样子哦，我跟你讲，会冷死哦。在晒衣服是？对，后面当然还有，你看它多晃，是不是？对，今天真的是太威猛了。哇，大家都写上单了，已经爆单了，好热哦，内里刷毛。哇塞！穿一件都超舒服的。他们说很特别的体验呢，怎么会在海上？啊，对，我还有转盘，对，我们还有幸运转盘，但是我现在有点热我已经暴汗了。这个可能要先挂上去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边有专人在帮你挂。我们等一下有幸运大轮盘，我们请一架在前面，一架，不好意思，一架在前面了，对啊，对。那我们小可先抽一个给大家，但是你们要分享，关键字直接帮我打，我是幸运儿，对，然后呢，等一下阿庆结标线上抓到谁，就是里面礼物有什么？有手拿包精品日本、韩国来回机票，对，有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爱马仕口红，Coach 的手拿包天哪，很厉害还Gucci 的皮夹那我们等一下抽到谁就给谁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对，抽到你就是直接寄到你家。加油，我是幸运儿。等一下转完阿庆结标线上哦。来啊，好，转了，好抓，快转。指针指到什么就是什么哦。有。宝剑任选一样，阿信看是谁？宝剑任选一样。柯佳颖在不在？在打在哦。那小杨哥转一个，来，杨哥转一个。不关我的事啊。再转了。哎呦！500块，阿庆是谁？刚刚差点美乃滋，差点这个我快尿出来了。他下次来回来，不是只有送你去，不让你回来，不让你回来，有些课送你去而已。送你单程，我们是送你来回。来，赶快！对，我是神之手，快哦！我准备要开抽了，你们赶快哦！来，5秒，我要开抓了，抓到谁就是谁哦。来，幸运儿继续打。这个有点界限，但是我给你们好的爱马仕口红1支啦。哎呀，来，我给你喝点水嘛。这是什么？这杯水太快了吧？没有，水杯先稍等一下，还有吗？把纸很擦的这位。我喝点水。来，不可以只喝水，教你跟你们分享一个秘密法宝，这个加了水进去，更好喝哦。大家知不知道这是什么？帮我打出来，大家一定会知道。快点，他肺要咳出来了。好，那你去尝。水蜜茶啦，还有水蜜茶最后的遗言。看着这么多的水却不能喝，你知道有多痛苦吗？它水有点紧啊。再来。有，你也没有什么力量啊，也是啦。好，来。他把等你把它搅一搅这样子，可能要用摇会比较好一点，用摇比较好一点，可以吗？你这夹板哪里买的？这样吹都没有歪我觉得你要一点，你在处理的把这些都开了，我觉得很棒你这一顶很棒。shake，对，完成。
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是秘密法宝哦，喝下去，你看看，帮我反馈。哎，好喝哎，是不是很清爽？不是真是好喝哎，而且超止渴的吧？我整个都黄莺出谷了。倒也没有啦，是也没有那么夸张。真的好喝。那你刚咳成这样，都口渴了。我只是卡到痰而已。你看那边，对，老痰。对，好喝呢。大家都知道，你们都知道这什么真好喝哎？它是素仙茶，它是真抹茶哎。这个就是像那种5星级大饭店有没有？迎宾茶。你一进去，他给你喝的就是这个啊。而且它完全不会腻哦。啊，好喝哦！是不是？它就是很生津止渴。它是干嘛的？它是让你有咳嗽的时候可以喝一点。这也可以，或是你吃完饭你想喝就给它喝。你应该去买感冒糖浆哎。我个啊烧掉唔通花哦，这刚好你喝你。我要问拉拉是什么？大家都知道为什么那么厉害？因为这个加进去呢，多喝水它就会让你促进代谢，而且现在过年不是要大扫除了吗？我们体内也是要大扫除啊，就是清道夫的概念。你把它当水喝，你的排便。但它有3种口味，对，还有红茶、绿茶跟玄米茶。大家都知道哎，他们都知道哎。第2天起来就会很有感觉哈。对，但是温和的啦，顺的、天然的，不是那一种不会炸马桶的，不会炸马桶，对，很优秀上口味，大家都喝很有感觉，大家都有。对，因为我们1年卖了30万个，哎呦，1年的时间哦，真的，所以大家都知道。这厉害，这厉害，这厉害！三宝已经 ending 了，对，大家都知道这是素仙茶。我们今天这支全部都做公益啊。对，然后明天早上10点直播，因为我等一下划船回高雄了，好不好？所以划回去一段时间。我没有跟你划船回高雄。哦，没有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坐船的，你们要这样。对啊。不要加油！那我们要下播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你看我们这次的体验呢，真的是多彩多姿，真的很丰富。真的耶，拉拉是不是已经也再一次突破自己？哎，这次真的是蛮不一样的经验哦。真的耶，而且呢，大家还一直在想说，哎，为什么这个21岁就可以有第一桶金在买房子？经过这一次的旅程下来，我们体验到他真的是很辛苦，而且他脑筋真的是动得很快。对，从国小就已经有这样的商业头脑，然后到了专科。把大家就是就地取材，对，不可放过任何1分1毫赚钱的机会。而且我们刚刚也做了那个惊人之举嘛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就是在自己少年拍的奇幻旅程，对，在现在自己感觉好像很顺遂的直播里面，他也不断的想要带给大家最创新，然后有亮点的直播点，对不对？这是拉拉你的坚持，一再突破嘛，这样才会有惊艳的感觉。但在这个整天的跟着拉拉，从早上感觉他好像在海边放松，到真的跟了一场又一场的直播下来，发现他真的是第一很有点子。第2，他也真的很用心的在对待自己的粉丝，体力要很好。对，体力要很好。那拉拉，你觉得你整个在直播的生涯里面，到现在为止，你坚持还有是最中心的一个点是什么？我最坚持跟客人的互动。他们的讯息和私讯啊，就是可能私讯我的个人的软体都是我自己亲自回复的，包含社群都是，我都会跟说小帮手不能回，我自己回，因为我觉得这样才有情感上的交流。没有错，对，因为我的留言板我也都是自己回。我们已经非常清楚这一块了，对，所以亲力亲为，对，无论是在面对粉丝或者是一些蓝勾勾的艺人的一些谩骂，我们都要亲力亲为的回。然后也真的很谢谢拉拉，让我们又再一次看到原来直播真的不是光鲜亮丽的。对，所有的直播主在下班之后，真的要拖着疲惫的身躯，那你们都可能已经合眼享受自己收到那个开箱那一刻的喜悦，但直播主还在忙碌的要想着下一场直播他们要怎么样创新拉高人数。真的要持续下去了，好不好？因为你的粉丝都这么的爱着你。一定要努力。对，那所以跟粉丝朋友说，下次就公海见了。公海见，好不好？我们上山下海，说不定我们可以到一个高山呢，高山去直播啊，对不对？今天大家也都是收获满满啦。是，但是最重要的呢，不要忘记呢，下次同一时间要收看我们的直播下班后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啦，谢谢辛苦。